由湾区华人基督徒创办的两个慈善基金会，美国慈青基金会和 SHP 基督基金会，捐赠了200万个医疗等级的口罩，将透过矽谷生命和灵粮堂等16个湾区各族裔的基督教会，以及生命和基金会与优势频道等等多个机构，发放给湾区的老人院、游民收容所、社区医疗中心等等服务弱势族群的组织。We are so thankful that we are able to work together. When Susanna called me to invite me to join her for this desperate need, I thought it was easy for me, an importer for 30 some years, buying face masks should be a piece of cake.Boy, I was so wrong. 感谢神，我想这是一个很好的机会，我们众教会连结在一起，能够一起来做抗疫爱心的行动，能够捐赠口罩给很多有需要的人。我想这是我们基金会一直从刚开始到现在，不但做食物发放啊，各方面啊，我觉得这是一个不但我们自己在做，众教会能够齐心合作，同心合来见证耶稣基督的爱，这是非常有意义的行动。200万。Surgical mask 相当大量，从中国透过各样的美国的这些特别的允许，把200万口罩运过来。这个是事实上是 Sand Hill Property Foundation， 还有 Prince of Peace 太子航 Foundation， 他们共同出钱出力，然后由众教会在一起来合作。那么优势频道还有生命和基金会有这个荣幸在其中，我们有幕后参与的策划、协调、发放。我们非常高兴在社区当中我们尽上自己小小的一份力量。在今天简单隆重的仪式当中，来自各教会的牧师先后为美国与社区祝福祷告，随后上百名义工纷纷以自己的车辆将口罩运送到不同地点。这两个慈善基金会从年初开始就积极推动这项名为基督有爱携手抗疫的公益活动，除了这次发放的200万个医疗等级口罩以外，稍早也已经先后给湾区医护人员捐赠了25000个 N95 及 KN95 医用口罩，是截至目前为止全美最大型的华人捐赠口罩行动之一。这项活动预计将会捐出总共400万个口罩，透过湾区各族裔的基督教会分送给数百所服务弱势的公益机构。而在另一方面，在居家防疫令之下，教会必须要暂停实体的聚会，但危机也是转机。影响是一定有，但是我想我们聚会形态的转变也不是不好，反而我们看小组啊、主日聚会啊，其实参与的人数比以前更多，这以前过去没有想到的事情。但我想这个是神用一个不同方式来祝福我们，也让我们成为社区祝福的管道，所以我觉得这是一个转型吧。求主给我们抓住这个机会，来真的继续扩展神的国度。而以社区公益频道自诩的优势频道，也因应疫情安排了特别的节目内容。在过去四个月，我们就一直的在各个层级，包括说不同的节目，像新闻节目，以及社区节目、财经节目，还有一些特别的一些访谈节目，有健康的，有饮食的、家居的、医疗的，甚至还有政治经济的。我们另外还有专门心灵的节目，包括 Love from Me to You， 希望优势在这段时间跟我们的观众朋友一起走过这一条不容易的道路。